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笑笑爱唱歌。今天给大家带来的是《我爱你塞北的雪》。同样的，在我们正式开始唱之前，我们的要求两点，大家呢必须做到位。不管是新朋友、老朋友，这两点我们每一次都要去强调。一个是口腔，上牙关、下牙关最里面的地方，如果你没有打开内口腔的话，哈，它是鼓起来的。那么如果是你打开了，里面是窝进去的，好，这是打开口腔，然后同时还有一个闻花香，闻花香是属于深呼吸，深呼吸呢，你深呼吸的时候，你的腹部呢这一块呢是会好香，就是这一块会保持一个相对立的一个状态。好，这是我们要求的两点。好，我们进入今天的课程。第一句是。我爱你，塞北的雪。同样的进行，一个字一个字教学，一句句的教。有朋友已经开始提出疑问来了，老师，你为什么要一个字教？那样很麻烦，就觉得整个视频都非常的拖沓。我先在这边解释一下，一个字一个字教，是因为我们在声乐当中咬字也是非常重要的。很多朋友他并不具备一个打开口腔，并不具备一个咬字的字正腔圆，所以在这边我必须要把这个加入进去。的，打开口腔，闻花香，放松。我爱你，塞北的雪。我爱你，塞北的雪。听一下音准。So do re mi mi，好，我们来试一下啊。打开口腔，气下面的气息保持相对立。我爱你，塞北的雪，塞北的雪，塞北的雪，听一下音准。咪瑞哆嗦哆啦哆瑞，塞北的雪，一样的保持。塞北的雪，后面飘飘洒洒，先唱这啊，飘飘洒洒，飘飘洒洒，跟着唱一下节奏。咪瑞瑞哆哆瑞啦嗦咪嗦，漫天遍野，漫天遍野，漫天遍野，听一下音准。啦哆瑞瑞啦嗦啦嗦，漫天遍野。你的舞姿是那样的轻盈，你的舞姿是那样的轻盈，听一下。嗦啦啦啦，嗦哆啦，嗦啦啦。好，你的舞姿啊。你的舞姿是那样的轻盈，心地是那样的纯洁。听一下音准。啦哆哆哆，啦咪瑞哆哆哆。你的心地是那样的纯洁，你是春雨。听一下这一块音准，瑞咪嗦嗦，因为那个雨字比较长，它的节奏比较长，所以我们就先唱到这，唱到这，然后再吸一口气啊。好，你是春雨，你是春雨，第亲姐妹哟，这里啊，第亲姐妹哟，咪嗦啦嗦啦哆，咪咪瑞瑞，第姐妹哟，你是春天派出的使节，你是春天派出的使节。好，你是春天，瑞咪嗦咪瑞咪瑞西啦西啦嗦啦，你是春天派出的使节，春天的使节。听一下，嗦啦咪咪啦哆，来，春天的时间。这首歌我们先整体来一遍，唱得好听的，掌声响起。
飘飘洒，我爱你，在北的雪飘飘洒洒，漫天遍野。你的胡子是那样的轻盈，你的心底是那样的纯洁。你是春，你是春的情节，没有你是。你是春天拍出的世界，天的世界。